这居然是个飞机杯 ！Hello， 宝子们，今天海豚给大家测评一个神秘的大杯子。你对飞机杯的幻想是什么？把身体完全放松，交付给它。今天带你们开箱测评的斯沃康这一款人气爆款名神全自动飞机杯。首先咱们看看外观，整体是低调高级的黑色哑光设计，线条很流畅。很多男生悄悄给我发私信说，在玩乐的时候双手举的飞机杯很累。这里有个特别的设计，侧边刚好有把手，可以这样单手握住。看这样握是不是简单又方便？从外观上，第一眼以为是运动水杯，放在家里完全看不出什么用途。重点来了，它最核心的、最炸的地方就是全自动伸缩的360度螺旋旋转，36毫米大行程的来回伸缩，从浅到深力度循序渐进。它可不是那种生硬的猛冲哦，而是一种真实又舒服的包裹感。再搭配着旋转按摩，内部螺旋纹理层层递进，那种缠绕吮吸真实贴合的感觉。还有这个小盖子呀，它可不是简单的装饰。在玩乐的时候，它悄悄轻柔按摩蛋蛋，全程不用上下劲费手。回到家累到不想动，它直接来一次 SPA 级的享受。内胆是亲肤柔软硅胶，摸上去温润又细腻。更值得是它双通道设计，一种温柔包裹慢玩舒适，一种是紧致刺激直冲巅峰。温柔款适合在周末看电影慢慢享受，刺激款在炽热的夜晚来一次疯狂冲刺。一次入手2种体验，双重快感。想怎么玩就随心切换，每天有新鲜感，也不会玩腻啦。如果是E的宝子的话，还可以把控制权分享给女友，手机 APP 操纵各种好玩的模式，大小的力度、旋转速度等等。它有10频震动，不管是你喜欢温柔舒缓，还是喜欢猛烈冲击，都能找到一款适合你的那一档，完全贴合你的身体喜好。来一次私人定制版的体验吧！玩乐过后，这样就可以轻轻松松的把内胆拆下来，水流一冲就干净，不藏污垢，长期用更安心呢。Type-C 充电口充满一次可以用1个小时哟。海豚实测最大档位在60分贝左右，关上门外面是听不到的。想要高品质的飞机杯体验，这一款名神直接冲就对啦。